各位亲爱的观众，欢迎收看《连环炮》。今天《连环炮》节目一开始就为你们准备一个他们的真面目。今天到底要整谁呢？看着你就知道。来吧。来，这里跟我讲一声。哎，等一下。哎，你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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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我女朋友是不是？你刚刚是对她笑是不是？有没有？你在干嘛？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嘛。你这样干什么？你手放好，放好，干什么？我赶时间的。不要不要讲什么赶时间的，没有什么赶时间的，我也赶时间啊。现在人还要不赶时间？我是谁？你不要管我是谁啊！你为什么对我女朋友笑？你们是认识还是怎么样？对不起，我不认识他。哎，等一下，哎，你是歌星是不是？歌星很了不起啊，歌星可以随便上我女朋友笑、啊。对不起啊，我赶。你不要跟我讲什么对不起嘛。我先走了。你不要跟我讲什么对不起了，你这样走干什么呢？啊，你有看就有看，没看就没看嘛。啊！我不跟你说别人，你跟他道歉。原子没这样，你看你这样太对不起我了。你干嘛？我不认识你啊！你叫他什么？平原啊！你们认识？你认识我女朋友啊？我不认识他。你不认识？你不认识我？哎、欸，小姐，你干嘛？我们认识。对不起啊，我赶时间好不好？再见、啊。你干什么？你不认识就算了，对不对？你既然认识还这样，你对不起，好好讲。你这样对不起我啊！你这样太对不起我了。好，我跟他道歉，小姐，对不起。你道歉是这样站的、啊，你站好、啊。道歉是这样的吗？我都跟他对不起，要不然你怎么样？要不然你要怎么样？无你是要怎？你讲这是要啥意思？我已经跟他道歉了，无你是要怎？对啊，你是有道歉，你这样有诚意吗？啊，无变啊。无你变哪？你讲啊。道了歉还不能解决，要不然要怎么样？你秀啥？无你是秀啥？怎么样？哎呦，兄弟，现在是要吵架的，你们怎么样？发生什么事情？你连环炮啊，出外景了。好，你应该还是不要记仇。哎呀，你生气了吗？啊，不啦不啦不啦。你有没有生气？好朋友了，没关系。哦，我的好朋友黄品源呐，在那里啊。哎，这是他们的真面目，前几天都没有看的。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，我们一起欢迎收看《连环炮》。